打卤面还行，人家那叫意大利面，还打卤面，真逗。你好，先生，64元。啥？就这2块嚼不动的牛肉，这打卤面，这土豆还有这青菜就64啊？你宰客的吧？啊，这位女士，你真会开玩笑，我们这价格都是菜码上明码标示的，怎么会宰客呢？好了，我这有张硬餐券，你看看这能用吗？哦，可以的，先生，您这是50元，再付14元就行了，剩下21。你等等，那个这能打包吗？啊，可以，但是打包要再加收2角钱的餐盒费。打包还要钱呀？你们这简直就趁火打劫！从这里啊，给我扣5毛，不用找了。把这嚼不烂的牛肉，这打卤面，这土豆还有这青菜，你全部都给我打包。